今夜月亮犹原点点在看，看顾着一个憨囡仔，这世界在走动，写无一长疤，月光照在楼窗，亲像阿母的心痛。加吃几个狗屎囡仔，我大变仙女啊！什么阿姐不我唔知啦，在迄个山头有一种新草，会当医治百病。啊，杨贵，医生杨阿爷是好药姐。阿婆是一个死鬼心无命，无稳就交代，我就了你主角。大大恶徒，拿命来！哎，住手！医生，我当是什么人要伤害你？你这死杂毛鬼啊！我总是揣着你啊！阿爸，叶嘉玲呐，已经带你起来了。我会牵牛牵，啊！我要救！现在妖孽藏在北边，林青雕来救。想不到我的父母竟然是受害者，是不是会当入会中心，也要看你自己的修为了？阿母哪会跟伊用阿爷做伙？啊！救出了我阿玲玲！阿母，你跑入去山脚，是我甲阿爸带你回来。你叫我阿母？你叫沈玉华，是我单纯好的家。这边十年的生命开了就记得了。经过十万年，我总算是找到伊了。做叔公的护身符，敢有咋？真好，咱家一包草，今仔日我一定要抓到这只妖精。英雄，我爱你的命！明明你看到妖精的尸骨，想到是一只鸡啊！哎呦，哎，哪里？啊，相依，伟新。你阿兄人诶？伊哦，伊拄食食饱饱，倒转去方便啊啦。摕我诶钱，食伤好势。等者我就互伊食罐头。啊，你的鞋啊嘞？我的鞋啊，落去落去。这拄好，我捡到的这只鞋啊，敢那甲你脚穿的是一对的呢。确实是我做阿兄鞋啊呢。阿兄，到底是安怎？一定是走去跋筊。今仔日我若不好好甲你修理，连讲回信，让你买起来拢唔知啊！哎，狗爸，叔叔哥，救命！不用叫做叔公了，就算伊很想，也无法度救你。你搞乖啊！叔父，湘喜，这样多年来，叔父该功夫，唔舍你去欺负人。叔父，是镜头骗我的钱的。我家己家事拄拄好尔，好无？自细汉到大，
师父对你的教训是啥物？庙顶里许多有往日不幸，师父，你神通这么广大，你直接教我找阿妹办案就好啊。好啊，师父甲你教。放下万分，得六万宽。讲来讲去，还是一套。哎，我放下万分，无可能。自从你阿妈过身了后，规个人就变款啦。你规天干那知影在外口爬爬走啦，你捌想过无？你阿母伫咧天顶，若是看到你安尼，心肝头有偌艰苦，你知无？阿母无死，我一定出。你是安怎唔肯面对现实？你阿母已经死啊，那是要对找啦？当初咱拢无找到阿母的尸体，就证明阿母真有可能还佫活。归去甲阿爸气乌死啦！倘若阿爸来找你阿母做伴，你较紧。好啦，阿爸。你啉一杯茶啦，阿爸。好啦，你茶啦。难怪阿爸无在了保护恁阿母，才害咱林家龙家散体。不是，是我去相信妖精才安尼，甲阿爸无关系啊。湘姨，我甘愿你怪的人是我，只要你若莫阁想讲要报仇，替咱过着正常的生活。听阿爸的话，将你家己心肝头甲透开，好无？我试看卖啊。来，多谢老爷在府里面的辛苦。来。哎呦，春心少爷，真难得哦，今仔日无困过头。好阿爸，这多人莫甲我开啦。啊！今日是阿母做事，你做善事积累福报大日子呢，我哪可能闹开啦？好啦好啦，今仔日恁两个爸仔囝吼，拢足乖的，斗三工做善事，可足欢喜的。啊对啊，啊贵主嘞，伊毋是玉皇对你的代志上要紧。哎，你看，讲人人搞。阿姊，是嘞，我来换。免失礼啦，啊！你上好是莫来啦。阿姊，为什么虽然是我的亲戚，啊，不过伊真有心哦，知影今日哦是你的生日，特别为分享过来。大少奶奶，回心祝你吼，福禄相传，永远美丽。等老阿你好。嗯。等少爷，过几遍啊。春生啊。即卖白米发甲差不多啊，啊无你着带回心去四界行行咧，好好啊共交代，知无？我无爱。春生啊，你毋是常听恁老母的话，也毋肯去。对啊。邓老爷，大少奶奶，二少奶奶，那呢，我先甲春生来去啊。这老鬼子哦，三不五时就来给我找麻烦。我一定要想一个办法，把这个高高低的解决掉，会替你死心呐。等下呀，你哪会向阳亭落来了？因为我向阳想到，我从来唔捌好好看过你。我愈看你，我愈感觉你真正生了有够歹，佮痟就是要做阮某。我哪会规身骨拢足痒的啦？
邓春兴，你都要做啥？我送你试错啊，安怎？介意无？你搞条清楚，自今嘛开始，莫过来烦我啦。四坤新娘三世的保身符，哈！原来你不是阮盐埕的人哦。哎，各位啊，大家进来哦，来，进来看，来哦，哎，这有一个变身啊啦！邓春兴，你来去。啊，今仔日啦，伊介绍迄啥物亲戚，伊根本就是四坤新的人呢。那么好佳哉，互我抓到，啊，若无阿伯的面子，就我下了了啊。就算讲是安尼，你嘛袂当欺负查某囡仔。啊，搁有啦，你是咱陈家的姑囝呢，早班都要替咱传宗接代。你老实甲我讲，是安怎无想要成亲？无啊，我只是想要找到一个会当完全真心真意对待我的人啊。你的意思是讲，你要娶的查某囡仔完全袂当对你讲白贼？是啊，哎，遐毋过哦，这真困难啦。人甲人之间哪有可能完全拢无秘密啊？当然嘛是有可能，亲像我对你都完全坦白呢。敢讲你有啥物秘密在污蔑我？无啊。好啦，戆囡仔，即边就准拄煞。啊，不过你爱答应我，爱去甲回心回息的，你敢做会到？啊，不是的，我拄则对你讲白贼。你是死去的玉华阿母，送给我终身的阿母。无论如何，我一定要甲你顾好，因为我无法度承受，搁一届失去你。我这药哈，好家伙，这条好下名医的药啊，一旦好你的镜头，小可好一点嘛。多谢你啊，老爷。拢是我唔好，就算讲我找更加多的名医。嘛，无法度甲你病治好啊！你妈安尼讲啊，老爷。大夫讲，我这个病是心病，爱用心药医。无得卡，我若是会当想到我跋落山坎之前发生什么代志，我的病就会好起来啊。啊，不过吼，无论我望几啊百遍，我就是看无梦内底要救我迄个查甫人到底是生做什么款啊！还阁是啥？一定是我啊！我甲你哦，看作是比我的性命搁较重呢。玉华，无论天边海角，只要你有可能，我都一定会去救你。玉华，我开始做你的噩梦。那就是刚一想起来，我们的关系给伊。我将来哦，那唔免这么见小鬼，我气死我！阿信，阿你是安怎？想起，你是不是被人欺负啊？又讲是你阿兄对不？我去找伊算账。唔是阮阿兄啦。那安尼是谁害你这伤心啊？你放心，我吼一定替你报仇。嗯，是盐埕的陈家少爷，伊性格哦，反起反倒，
讲要跟我相亲的是伊，无甲伊画背面的嘛是伊，伊搁摕气草搞创治呢，你看。啊，你哪会走去盐埕跟人相亲哈？咱两真是死对头呢。刚讲我想要嫁好啊，过好日子，冇唔对。查甫囡仔人就应该歹命，袂当争取家己的幸福。讲到这哦，我就足袂爽。细汉我阿妈嘛真看我无啊，咱吼袂当互人看袂起，尤其是袂当互盐埕的查甫人欺负。只靠亏，我替你讨，嗯。回信。我收到你的批的时阵，我嘛正要找你，拄好我嘛话要甲你讲。哎，你莫过来，顶届吼，互你创你甲我的囝，你徛伫遐就好。顶届互你写面子，是我也唔对。这药给你，是的啊。所以你是来跟我回信的？我有答应我阿母，要来跟你回信的。既然你这卖药啊嘛收啊，我希望这件代志就到这为止。以后你莫再来阮家讲闲话啦。讲几半工，原来你不是真心在回信的。枉费我搁想要给你一个机会，动手！嘿，你叫你个死狗啊！谁叫你敢欺负四坤心的人？嘿，啊你又是谁啊？我好想好力来跟你回信的，你竟然个死狗啊！你真正有个阿爸呢？你个嘴硬，我就和你看卖什么叫做阿爸。哎哎哎哎，等下等下等下，你刚才你爸是谁啊？嗯，我管你是谁，欠收你。太过贵，你闪呐！喂，看清楚，先把相给相婆在聊。嗯。好啦，爬袂起来啊，有够低咯。来啊，我扶你啊！哎，啊！你这查某囡哪安尼啦？我跟你求你讲安尼，我让你真正有较坚强你啊！哼，对付你这种负心汉，袂当忍心啦，是你应该死好。你，啊！现世应该死好。不过，我哪会感觉这个所在做面相啊？哼，我嘛感觉这个所在熟悉啊熟悉呢。喂，安内只拄好啦，你甲我有同款的感觉？谁要甲你有同款的感觉？谁？我在想明天啊我想起来医生我找这么久总算是找到你了你给我出来你给我出来出来你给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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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出来！你给我出来！好啦，别再拍啦！你看，你手我都拍到流血啦！跟你无关系，你闪嘛！今仔日就要收拾这只妖精！你别做梦啦！哎呀，跟走！我哪会在这？是发生什么代志啊？
伊的最后一口气，我会将伊留着。是毋是会当欲过中心，也要看你自己的心。可恶！我爱花掉我家己，找白云山，搞歹是骨头转来。你是不是查甫人啊？连这个手环你拢偷袂开？嗯，你厉害，来，你来。好，夹住我的肉啦！哎，这手环那会面色啊面色？这敢是乾坤圈？你哪会知影这是乾坤圈？我细个时阵捌看过啦，这就是迄个白云山虎口堡提人害人的物件啦。你是单春秀？林湘玉，你是林湘玉哦。用啥打散想你的心情？脚印一双孤单牵思念，眼睛的泪影坠落无边的海沙，你的名深深刻在我心肝。你借海风送予我断了的情线，目睭一句无少欠，叫我不免为你等，是我含慢，雨水骗我惹出心内的思念。